美国队长，魔声。这个耳机的情况呢，我觉得非常不一般。蓝牙耳机充电盒充电插口断了，奇怪吧？像这种故障的话比较少见。大家好，我是耳机匠。我们把这个电仓呢是已经拆开了，机主要求是做到无损，也基本上达到了无损。就这个边缘呢有一点小磨损，它这个全部是卡扣撬开的，没有其他办法，它又没有打胶，就是几个卡扣。这两条线呢就是连接充电插口的那个小板，在哪里呢？就在这个盖的下面。看，现在是已经修好了。它原本的话就是这个充电插口啊已经掉了，在没有打开之前呢，摇动这个东西是能够听到它完全掉了，掉在里面。为什么掉呢？这个情况也说不清楚啊。但是我们拆出来以后发现了，它这个焊点啊，1、2、1、2、3、4，与这个插口连接面积非常少，并且有脱焊的情况，所以说一用力1次、2次、3次，时间长了以后啊，就导致完全脱焊，就掉了。我们看背面，这个充电插口按道理4个角它是要穿插过来的，但是它这个出厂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穿插过来。没有穿插过来呢，它就只能够依靠这个焊点来进行一个支撑。然而最开始呢，这个焊点又比较小，基本上与这个座子啊，连接面积非常少。我们现在帮它补焊好了，用了很大2坨锡，你看，也所幸这个插口这个几条线呢也没有断，帮它补焊上去了。我们看这个型号，魔声 MHS603。如果有使用这个型号机器的朋友，一定要注意这个充电插口啊，这个充电插口不要用力过猛，用力过猛的话会容易掉，也许是个个例，也说不清楚啊。这里我只是提醒大家，它这个耳机问题就这么简单。那下面呢，我们就把它装回去，卡上就可以了。它这个盖啊，它不是上下的，它是左右移动的。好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持续关注耳机匠人。